是有强敌来袭。不对，有大能在此地修炼闭关，这是化神的气息。有人在咱们浩然宗冲击化神境，可这是化神境该有的天地异象吗？传说中具有强大体质或觉醒极品血脉的修士，大成之际才会引动天地异象。这就是圣体的含金量吗？苏长老，什么事？我要借阅这本书籍，左转灵石台，用身份令牌自己刷，别来烦我。好的。50年啊，50年！同期的师兄弟不是成了霸主，就是开了门派，收徒收得盆满钵满，就我，曾经的考核魁首，卡在筑基圆满30年，守着这破藏经阁，天天跟灰尘打交道，这养老日子算是熬到头发都白了。月亮啊月亮，你说我是不是上辈子欠了宗门的，这辈子来还债的？要是能有个捷径，我愿意少吃3斤桂花糕。啥玩意儿？难道是我饿出幻觉了？还是桂花糕吃多了上火？别过来！我虽然菜，但我会喊人。藏经阁闹鬼啦！系统绑定成功。这是幻觉，还是我终于疯了？此为投放系统，宿主可识别万物属性，并将万物投放到过去，历经岁月后召回，宿主拥有绝对掌控权。若是万物皆能投放至过去，那我岂不是可以将自身投放回过往，潜心修炼，借此提升修为境界？不管了，先拿块石头试试水吧。好家伙，这破门，关一下差点把我震散架。名称：普通石头。简介：毫无灵力，扔地上都没人捡，建议宿主换个东西投放。别这么说嘛，越普通，后期越惊艳，懂不懂？请宿主选择投放物品、地点、时间及条件。投放物品，这块绝世好石。投放地点，苍蓝大陆。投放时间，10万年前。特定条件，地底灵力充沛之处，最好紧贴灵脉。啊！石头呢？别跑啊！我的神器石头！慌什么？投放成功了，等着召回就行。抱歉，太激动了，太激动了。快点给我召回，让我看看这个进化的石头有什么功效。糟了，这玩意儿后劲太大。成了，真的逆天改命，成了！趁热打铁，继续投放。投放失败，冷却时间23点5620。也是这个理，要是能无限量产神器，我连夜就能把整个浩然宗打包买下，当宗主都绰绰有余。苏师兄，你今晚看起来好像精神了许多。以前你这双眼睛里全是死灰，日子该过不还得过？既然混到这步田地了，总得把心态摆正。你说对吧，李师弟？师兄，外人不清楚，但我李长远这辈子都记着。当年若不是你暗中托举一把，我连浩然宗的门槛都摸不到，哪有今天藏剑峰执事长老的风光？
当年和咱们同期的，去了中州逐鹿，有的开了宗立派。你是我们那代人里最耀眼的天才，怎么就甘心在这破格子里守一辈子？师弟啊，这风水总是轮流转的。话是这么说没错，其实我一直替师兄觉得不公。当初去圣宗的名额明明是你的，却临时被别人顶替。若你去进修，哪会是今天这般光世？机会只留给有资格的人，那时我卡在瓶颈，无法精进。若我是宗门高层，也会把名额让出去。怪不得别人，只怪我自己不争气。道理我都明白，可若没有你当初的经验表现，圣宗根本不会给浩然宗这个名额。往事不提，你现在是藏剑阁的长老了，多少双眼睛盯着，一言一行都得注意，别惹一身麻烦。来，喝酒。时候不早了，我那顽徒还在剑铺等着，得先走一步。去吧。其实不用特意抽时间来看我，我很好，忙你的去。师兄，这个你收着，剑月心法能涵养灵魂，你试试，万一哪天能帮你打破瓶颈吗？不行，这是藏剑峰不传之秘，我不能收。这破格子里全是一堆没用的废纸，好东西早被那颗搬空了。师兄，什么都别说，我走了。冷却时间完成，宿主可进行新的投放。投放物品石头，地点：苍蓝大陆10万年前碧血龙坑，持续时间1万年。开始编译宿主投放条件：10万年前落入碧血龙坑，沾染龙血之气。500年过去，石块变红，龙纹形成；1000年过去，蜕变为龙血晶石。一头受伤青龙蛰伏疗伤，晶石沾染龙气。8000年后，蜕变为龙渊血圣晶。青龙离开龙坑，几位上古强者潜伏潜入，偷走龙渊血圣晶。1万年后，晶石被彻底炼化。投放失败。你大爷的！几位上古大能跑去当贼，偷老子手搓的晶石。那条死青龙尚没好，你出去吓唬有什么？再投，我就不信那条龙天天发癫。投放成功，是否召回？是。龙元血圣晶，上古百大奇石，蕴含磅礴龙血之力，可脱胎换骨。难怪连上古强者都要冒死夺食，这东西的来头大得吓人。精神力到极限了，700块独立演变，再多脑子就要炸了。神隐圣骨朵，神种禁地，无数大能喋血埋骨，汲取仙韵之力，沾染血腥因果进化而成的无上圣药，可重塑灵根。昊天圣宗，神隐溪谷池。苏渊筑基停滞多年，潜力已尽。圣宗习古池的名额转赐洪幻天。被荒域的蛮荒小宗，为了巴结中圣域的昊天圣宗，像狗一样把我的名额让了出去。
你们拿7朵圣骨豆的残渣当宝贝供了几千年，抢了我的习古池名额。那我就用细土自己手搓一株神隐圣骨朵。今天我让你们看看什么是真正的造化。100株一品血气草，50块下品灵石，起点够了。投放地点：神种禁地，时间3万年前，持续3000年。3万年前，100株血气草落入银谷谷海，50朵当场枯萎。500年后，被裂谷兽吞食，剩14株蜕变为9叶古血草。1000年后，原住民采摘，仅剩10朵。2800年后，古之大能盯上5朵成熟体，夺走4朵，仅剩1株独苗。3000年后，仅剩的1朵神隐圣骨朵完美成熟，是否召回？召回啊！传说中的神眼圣骨朵，昊天圣宗靠7朵残次品吃了几千年老本，如今我苏渊一人独占一株3万年纯血圣药。名称：神隐圣骨朵，品阶8品。简介：藏神隐之气，可生死人肉白骨。成败在此一举，卡了几十年的狗屁瓶颈，今天连本带利给我碎！区区3滴，要把我烧成灰了！金丹8重境，不仅破了筑基的梦魇，还返老还童了。修仙修的是命长，我看你们浩然宗和昊天圣宗能活得过我几时？玉灵草蜕变回紫幽灵草，100株血气草全军覆没。黑血石发生因果变数，灰飞烟灭。黄阶上品功法兜不住金丹大圆满的顶了，强行冲击紫府境只会根基尽毁。浩然宗那些老东西也才金丹期，得想办法弄一门真功法了。浩然宗的底蕴，长老多修玄阶，紫府中剑层才被触碰地阶。至于化神境的9大封阻，便是这宗门的天。金丹圆满，威踩在浩然宗8成长老的头上，但要破紫府，每一门绝顶功法就是自毁。
根基。功法归根见底是生灵感悟法则推演出来的，既然能创造，能演化，系统为何不能改良？哎，我那顽徒好高骛远，天天盯着高阶剑法，连起步的剑势都批不明白。我跟他说，当年咱们北荒域走出去的那位剑圣，草根一个，一辈子就练最烂大阶的18道基础剑式，练到登峰造极，硬生生演化出了名震大陆的青莲18剑。现在的年轻人，仗着点天赋想一步登天，在古今往来的岁月面前算个屁！苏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发什么愣啊？没事，想到了一些极有意思的事。来，喝酒。苏师兄，其实我今日前来是来道别的。苍剑锋念我教导弟子20多年，给了我一个去北莽剑派进修的机会。明早我就出发了。北域剑修圣地，路途遥远，师弟祝你仙途长生。苏师兄，你也多珍重。当年的故人去往大千世界，终究只剩我一人守着空阁。剑法不分强弱，基础剑势登峰造极。基础，时间的沉淀，思维的改良。如果我把基础功法丢进系统的时间长河里，我就能用历史先贤的骨血，孕育出绝世功法。海棠花干白，一天过日君看，不遇到你没有提，问就会知音。叶魂天，放牛娃出身，25岁筑基，40岁化神。30年前我还去听过你的讲道，今天就让我来做你的祖师爷。得加点料，才能镇住这位未来的尊者。系统，开启编辑。投放对象：三阳诀，时间3523年前，地点：北荒域叶村，叶魂天或机缘的山洞。去吧，苏渊替我把这本基础功法推演到极致。3523年前，投放成功。叶魂天被渊天尊明后震撼，审定三阳诀为主修功法。
10年光阴，叶魂天结合机缘感悟，成功将三阳诀补全净化。修我宗内部功法三阳诀，生是浩然人，死是浩然鬼。浩然无冤天尊，凭什么留下我？小小心因为习惯，在山不觉听光。冤天尊，您究竟在何方？投放结束，三阳诀已蜕变为天阳古渊诀，是否召回？召回。好一个大成的天阳古渊诀！叶魂天，你真是个绝世天才，这推演完美。文字变了，我不仅拿到了功法，我真的改变了历史走向。你眼中高高在上的渊天尊，现在只是个金丹期的守阁咸鱼啊！哼，这位苏师叔，是不是这里有点毛病？以前死气沉沉的，今天怎么满脸春风？嘘，找死啊你！大脾气出了名的古怪，小心扣光你的宗门贡献款。谁敢断言不能化真龙？这与我灵过，便顺手给他们撑把伞吧。请进。江老，您怎么来了？路过，来看看你。
何来记恨？这藏经阁虽冷清，但好在没有那些吃人的算计，能安稳养老也是福气。不过最近听说你性情大变，今日一见，你身上的那股死气确实没了，反而像是年轻了许多。事情过去那么久，与其郁郁寡欢，不如豁达些，及时行乐。江老，再来一杯灵果泡的酒吧，不伤身。想当年老夫一生桀骜，从未收徒，唯一看重的就是你这颗苗子。如今你我一废一残，真成了这浩然宗的天涯沦落人了。你能看开，老夫也就放心了。江老，我有个疑惑很久的问题，想请您解惑。说来听听。我最近闲来无事，在阁中翻看古籍，见到了一个名讳——渊天尊，但在所有正史记载中却查无此人。江老，您活得久，听说过这3个字吗？渊天尊，好生熟悉的名字。想起来了，咱们浩然宗的历史上确实流传过这么一位先辈。历史真的被改变了。既然是先辈，为何查阅不到任何原记载？因为这根本就是个默默虚有的名辈。我师尊曾提过一段秘辛，几千年前，那位传说中威震北荒的浑天尊者，曾亲自登临浩然宗山门，只为寻一位名叫渊天尊的高人。他放言，若浩然宗真有这位先祖，他便屈尊加入浩然宗。可惜呀，浩然宗翻遍了族谱，也寻不出此人。若当年浑天尊者真入了宗门，如今的浩然宗该是何等鼎盛的光景。原来我的一句话，竟让那尊者寻了3000年。那时候，江老也在场。怎么可能？那时老夫连个泥胚都不是。我师尊当年也只是个小执事罢了，如今他老人家骨头都化成灰了。说来也巧，你叫苏渊，名中也带个渊字，这渊天尊莫不是你哪位显赫的老祖宗？江老说笑了，我这泥腿子出身您最清楚，哪敢跟传说中的强者攀亲戚？守在这藏经阁，终日无所事事，全当看志怪小说打发时间罢了。是啊，传说几十年前那位浑天尊者在北荒域举办讲道会，你也去听了吧？去了，当时卡在瓶颈，去碰碰运气。几千年前的浑天尊者讲道时依然风采绝世，而老夫比他晚生了无数个岁月，却已是一具半截入土的朽骨。强者在岁月中行走，弱者在岁月中化为黄土，这就是长生啊！苏渊啊，老夫要走了。走？算算日子，没几年活头了。人老了就怕客死他乡，与其在这浩然宗等死，不如回老家去。落叶归根，说不定还能再看一眼那条小河。非走不可吗？不用送了，老夫走了。江老，您的家乡在何处？丰阳镇，一个巴掌大的穷乡僻壤，这么多年了，也不知道还在不在。江老，过些年我来送送你。臭小子，咒我是吧？万一我那些后辈们争气，老夫回去说不定还能抱上玄孙呢。走了。岁月唯有长生，才能不化作这阶前的黄土。天阳竹召回成功，投放地发生强者大战，紫药石灰飞烟灭，投放失败。一叶翠原草召回成功。
8品丹药，增加40%子府突破率。500年前，一颗残丹就能让整个北荒域杀得血流成河。如今，主要全在我手里。既然没有8品大宗师，那我就以系统为炉，拿着岁月时光来炼丹。北荒仅存3位8品丹师，求丹需献祭半宗宗底蕴。浩然宗的6品废物指望不上，外面那3个又要扒一层皮，这丹我偏要自己炼。以大地为炉，天火为炼，日月为盖，100万年前的天然造化就是它了。系统投放条件：炼制3节破厄丹。地点：100万年前天地炉火窟。正在编译投放条件，材料已进入天地炉火窟。3天过去，杂质剔除。3个月过去，除丹已成。警告：6个月过去，天地炉火窟出现数名上古修士，企图夺取丹药。哪来的上古野狗？闻着味儿就来了。夺丹者低估禁地凶险，已被地炉精火炼化为血水。这个动静是有人突破到了化神境。不对，这个气息不太像化神境，应该是冲击子府境。冲击子府能搞出这么大的动静？那就不知道了。但不管怎么说，咱们浩然宗又多了一位子府强者，也不知道是哪位长老突破了。恭喜宿主成功踏足子府境，解锁更多投放权限，现在可投放生灵。可以投放生灵了，那岂不是能培育灵兽，投放到过去？听说了吗？昨晚有扫地僧突破，动静大得吓人。
姓名长安，肉身体质普通凡体，天赋白色，生培落石村宫耳，吞服三灵果，只为突破筑基。苏长老，这2本功法，我有些看不明白，也不知道哪本适合我。这本功法虽然只是凡阶中品，但潜力比另外一本凡阶上品要大得多，也更适合你。多谢苏长老指点。天赋白色，天赋灰色，天赋蓝色。苏长老，这本功法需要多少贡献点？500贡献点。江小青，天赋金色，体质琉璃圣元宝体，未觉醒，上古江家嫡系血脉。等等，苏长老，怎么了？我记错了，这本平气诀只需要100贡献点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多谢苏长老。苏长老，苏长老，这本功法估计是您记错价格了。我没有记错，我说是这个价格，就是这个价格，拿着。行了，我要睡午觉了。谢谢苏长老。苏长老，请进，请进。哟，这不是我苏阁主吗？几十年没见了，今日一见，苏阁主精气神都很好啊。今天来我万寿场，所谓何事？守阁的日子有些无趣，打算来买一只灵宠，算打发时间了。请跟我来吧。咱们万寿场未入阶凶兽3000多只，1阶800，2阶灵兽50只。请问苏阁主打算买个什么样的？我先看看。未入阶的苏阁主肯定看不上。咱们那50多只筑基灵兽，虽然贵点，但性价比极高，战斗力强悍。这只什么价格？苏阁主好眼光，成年月影豹战力堪比筑基7重境，掌握月杀、影袭2大种族技能，内部价350万下品灵石，这要是放外面，没400万想都别想。这么贵？寿命15年，暗疾横生，事主严重。嘿嘿，苏阁主，咱们也是老相识了。浩然宗水深，买头灵宠回去看门，既安全又省心。这样，我动用权限打个折，330万，绝对白菜价。算了，这月影豹不适合。苏阁主，明人不说暗话，300万一口价，不能再低了。我说了，不适合。
不喜欢。行吧，那您自己看，我就不作陪了。潜力耗尽，残次品，寿元不足。地玄龟寿元560年，拥有血脉，一丝天玄圣龟血脉，返祖。罗长老，您预定的那头2阶通臂10元，我可是一直给您留着呢。一点点。哪儿的话，罗长老还能少我零食不成？这10元。苏元，你还在浩然宗？罗长老好像很意外。罗长老这些年闭关有所不知，现在是苏阁主了，一直担任咱们藏经阁的守阁人。也好，有个清闲的职位，总比在外做个朝不保夕的散修安稳得多。刘长老，灵宠我选好了。考虑好了，苏阁主，你相信我，那头月影豹绝对物超所值。不是，我要那头地玄龟。苏长老，你认真的？那玩意儿除了活得久点，当个吉祥物有啥用？多少钱？不值钱，苏长老随便给点儿。我买了一头10元。那这个小家伙我就当赠品送给苏长老了。哎呀，罗长老财大气粗，完全没问题。目标2阶通臂10元，状态身中亵渎，剩余寿命不足3年。那就多谢了。小意思。不过苏渊啊，这地玄龟寿元悠长，你可别养太好了，免得……那就不劳罗长老费心了。你这头10元，你也得好好养了，免得哪天夭折了。你可真幽默。时候不早了，我先走了。罗长老慢走，明儿一早我就派人将10元送您府上去。苏长老，那地玄龟你自己带走吧，我先走了。谁先过与君谈，如遇到明月一往情，温酒会君，千只我只能有情，3尺高情随过心，四绝仙能被小家伙，从今天起，我就是你的主人了。我将你带回来，并不是为了把你当吉祥物养着，相反，我会重点培育你。带去来年有月圆，海棠花烂漫，再赴一线过。接下来我要说的话，每一个字，你都要铭记于心。我会将你送到一个属于你的时代，一个属于你们种族的时代。不要慌，不要迷茫，你要做的就是低调发育，万事苟为先。
不管发生什么，首要目标是活下来。其他的，你很快就会明白。准备好了吗？投放开始。开始编译投放条件，投放成功。投放地点：苍蓝大陆。特定条件：天玄圣龟一族。持续时间：500年。50年后，第7王妃诞下圣子，天玄圣龟一族掌权者齐聚，万众瞩目。少族长赐名玄武，意为没有这个儿子，第7王妃和玄武二人被彻底打入冷宫。万事苟为先，活下来。300年，400年，500年过去，玄武的13位兄弟姐妹光芒万丈，唯有玄武默默无闻，黯淡无光，在屈辱中低调蛰伏。500年将投放时间已到，是否召回？必须现在召回吗？宿主可选择不召回，但若留在过去，将永远失去召回机会。既然成了嫡系，这就是你的造化。与其回来当个吉祥物，不如在那个时代好好活下去，活上百万年。玄武，我们未来见。加油吧，小家伙，接下来就是你自己的命运了。不对，为什么不能投放自己？系统说过可以投放万物，我也是生灵。可以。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你又没问。如果我在投放过程中死在过去呢？现实中会彻底死亡吗？理论上会，但在即将死亡的刹那，瞬间召回即可规避死亡，回到现在的时间线。有意思。等明天刷新，试试试。遇到什么困难了？回苏长老，我遇到了一个功法运转的滞涩，连讲道堂吴长老都解不开。说来听听。灵气逆行不要走任脉，转3分入太阴经，再试。原来是这样，多谢苏长老，您简直太厉害了。以后有事来藏经阁找我，我若是不忙，顺嘴提点你几句。弟子拜见师尊。啊！别！快起来！我现在可不收徒弟，我也教不好。这一刻，我终于明白了，这就是我一直寻找的师傅。系统，如果我把自己投放到过去100年，回来后，我现实中的寿元会不会减少100年？当然会。查看属性面板。姓名：苏渊，年龄68岁，修为子府一重境，剩余寿元1820年。正常的子府一重境只有1300年，多出来的寿元就是我的筹码。之前刻的灵丹妙药，帮我多出了500多年筹码。
出使筹码，绝不能乱下注。先拿10年时间试试水。仙武纪元，大地频出，机缘遍地。至于那片空白的黑暗纪元，太危险。10年试水，我要的是信息，能偷走机缘的信息。系统，设定投放参数。投放地点：苍兰大陆东荒域。投放时间：仙武纪元。持续时间：10年。附加条件：加入大型仙门，疯狂白嫖功法资源，万事苟为先，绝不强出头。编译条件中是否开始投放？第1年，子府境修为，仅勉强成为外门弟子。第2年，修为突破子府2重境。住手！第3年，好友长青邀你探寻原地遗迹。你去吧。第4至第9年，长青一飞冲天，你在底层苦熬。带之来你有月圆，爱花烂漫，再赴西山阔与君谈，突遇到明年。第10年，子府3重境，因天赋太差，被逐出仙门，投放结束。真是一场憋屈的10年啊！念吧。修为子府3重境，提升了2个小境界。寿元不仅没扣，反而增加了500年。造化仙门，长青，原地遗迹，这10年的情报才是无价之宝。现在开始复盘，短短10年，从底层的泥腿子跃升为掌门亲传，长青这家伙绝对是头顶光环的大机缘之子。我竟然因为谨慎过头，错过了这趟顺风车，简直愚蠢。不过不亏也亏，子府修为在浩然宗是中流砥柱，在造化仙门却只能当外门看门狗，这上古仙门的含金量高得让人兴奋。下一次必须换个玩法。小青，过来。苏长老，您吩咐。拿着。苏长老，这是……你还有1个月就满18岁了吧？您怎么知道的？我从未跟任何人提过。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
在你18岁生日那天，把盒子里的东西吃下去。不，苏长老，您已经帮了我太多了，这宝物我绝不能收。让你收就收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干活去。白天投资未来，晚上改变过去。投放地点：苍兰大陆东荒域造化仙门。系统，调整投放时长。这次胆子必须大一点。造化仙门，老子来耗油刨了！开始编译投放条件。重返仙武，考核通关，结交气运之子。第1年，小酒楼套路方仙师。你这小子上当，对老夫的胃口。第3年，原地秘境。第10年，阶层与故交。第30年，角龙与窃血。力掌苏日。第45年，天牢绝杀。好险，这查侯里就真死在天牢里了。那带队长老的实力太强了，视子府境为草猎，在他眼皮底下玩偷窃，简直是找死。还有那个黑衣人，我都被关进天牢了，到底是谁要费尽心思来杀我？隐患太多，靠偷摸捡漏永远上不了台面。系统，结算变版。修为子府5重境，体质天元圣体雏形，剩余寿元3000年。3000年，天元圣体，老子终于把这普通人的废人体质给改了。门规，偷宝罪名，那不过是高位者用来驯服底层外门狗的项圈罢了。下一次，老子要成为仙门最耀眼的天骄。等我混进高层，
他们眼里的宝物不用我去偷，宗门大佬得亲自端着盘子求我收下。吃！你把魏代长脑子里了！老子买空了北洛上红几十年的通货呀！惹不起这头猪，老子还躲不起吗？系统，把时间线往前调3000年，在他娘还没生他的时候投放。草霜凉，身上心因为谁断？带去来年有月圆，爱桃花烂漫，再赴几千过。普通修士就算有逆天功法，连第一重需要的灵草都见不到，而那些仙二代什么都不用做，老祖宗就会把这些当甜豆喂给他们。既然天生没资源，那就自己去抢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造化仙门，离龙血，老子来了！投放对象：苏渊。投放地点：苍兰大陆东荒域造化仙门。投放时间：仙武图大典前1日。特定条件：结交长青，夺取离龙精血。开始投放。开始编译。投放开始。天际亮，草霜凉，线上心因为谁断？薄雾太深，不觉天平乱。带去来年有月圆，爱桃花烂漫，再赴几千过。去找你大师兄，别让我喝酒。八剑。李师兄，他已经受伤了。妖魔就一定该死吗？他也有苦衷的。一天是妖魔，一辈子都是妖魔。子府7重境。不朕，此龙凶悍，按原计划埋伏3个月，耗干他的灵力。
李卓贤，你放肆！这紫雷离龙乃是宗门底院任务，这是明目张胆的偷盗宗门重宝，必须交出龙角，交由执法堂发落。怎么，你们有意见？去他娘的门规，还得是大师兄的贱狗硬！子府九重境，剑道第2境。你这点低微的实力，连我3剑都接不住，一个人出去乱闯什么？滚回后山练剑去！师兄保重，我意已决。投放结束，是否召回？会。大师兄，要是不辞而别，你恐怕真的会把造化仙门掀个底朝天吧。只是你永远都不会知道，我不属于那个时代。草双让，像三次邀请分不清。悲欢曲终不负他，徒余留一人一往情，温酒会知音。借问人间只这种游戏，三只邀请随过心，四却千难美心，孑然一身苍茫天地心。草双凉，弦上心音为弦断。不，南山不觉情断。来去来你永远。
只有强敌来袭。不对，有大能在此地修炼闭关，这是化神的气息。有人在咱们浩然宗冲击化神境，可这是化神境该有的天地异象吗？传说中具有强大体质或觉醒极品血脉的修士，大成之际才会引动天地异象。圣体轨迹显现，大事要来了吗？怎么了？没事，应该感知错了。来吧，继续下。又有一尊圣体浮出水面了。月伯好像预言对了，此纪元即将结束，将会开启一个新的大事。朕不是说了吗？你我之间不必行群臣之礼。陛下，老朽的关龙阵异动，7星连珠，异象起，圣体出。什么圣体？诡计查到了吗？没有，陛下，圣体出是已经修成了，而非机缘，已经被人夺走了。不知是哪家的圣子修得圣体？圣体的气息在近千年频出，这是一个预兆。沉寂了这么多年的纪元，终于是要迎来变化了。陛下，一个争锋的大事即将开启，咱们得做好准备了。这就是圣体的含金量。你们这是？苏阁主，昨日咱们浩然宗出现了天地异象，我们正在排查各个角落，请你配合一下。副峰主，什么都没找到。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昨夜咱们浩然宗出现了天地异象，据说是什么圣宝出世。我亲眼所见，一条金色长龙盘旋在云层之上，俯瞰整个浩然宗，吓得我连滚带爬跑回了洞府。我觉得肯定是出圣宝了。今天早上，执法峰那群人直接冲进我洞府中乱翻，真的是霸道。你小声点儿，你这话要被执法峰的弟子听去，你可就惨了。圣体第二重炼皮，将要在此等禁地受龙炎煅烧100年。如今那地方早成了超然势力的私产，既然去不得现在，那就去2万年前。投放对象苏渊，投放地点2万年前地龙岩沟，投放持续时间100年，特定条件修炼圣体。
50年过去，宿主已彻底适应龙颜煅烧。就差最后30年，圣体2种便可大成。这该死的畜生！找死！老祖，你不是说要寻宝吗？怎么寻到这浩然宗来了？昨夜这浩然宗出现天地异象，金龙扶摇而上9天，这是圣宝出世的迹象。可是，这里不是浩然宗的地盘吗？就算有圣宝，也被浩然宗给夺去了。浩然宗，哼，在真正的重宝面前，就算他们背靠圣宗又如何？今日这圣宝，我必得之，没有被夺。昨夜我刚好在附近，亲眼看着金光从那座塔冲天而起，那是浩然宗的外门层金壳。可是老祖，那毕竟是浩然宗重地，咱们直接进去抢，和伸手进人家宝方有什么区别？傻孩子，这浩然宗分内外2格，外门藏经阁就是个空壳。最关键的是，这守阁人连金丹修为都没有，一定是这废物守阁人走了狗屎运，得了圣宝却瞒着宗门，天时地利人和，何该老祖我发财？连金丹都没有，老祖，干了！退后！2品阵法竟然弱到这种地步，看来真不是什么重要之地。太阳指破！不是说是个年迈的筑基老头吗？这压迫感是怎么回事？2位深夜闯我藏经阁，有事？也没什么事儿，借鉴宝物，识趣的交出来，老祖我留你一句全诗。哦，知道了，原来是来找死的。庶子狂妄！化身一重境。在乎地上火过于君难，突遇到明月往情，温酒会知音，千万人间只我这能有情，三世要学。他。
我准你走了吗？天知凉，草霜凉，因为谁断？过午丹山不觉情乱。来去来年有月圆，海棠花烂漫，再赴七仙阔阔与君看。行走的宝库啊！名称：地狱宝树残枝。简介：地狱一族种族宝树，蕴含求伐之力。传说中的凶兽宝树。想让王族屈服，还要防备全族追杀，难怪这凶兽宝树成了虚无缥缈的传说。带着这么大的秘密到处跑，连个残篇都认不全，活该你送命。需要9根才能完整，我有投放系统，用岁月去熬，总能把它补全。连一个半步化神都能震碎，这防御太弱了。100多年寿元，地龙岩窟那帮畜生，连续让我练劈失败3次。成年的地炎龙超越化神，我需要整整100年不能被打断。去哪找一个能镇压地炎龙100年的护解人？全族之力，我现在可是孤家寡人。5万年前，北荒域漠河村林霄，身负剑胎之体，林剑圣，3000岁斩老剑圣，建立银剑阁的林霄。没有护行人，我就自己造一个。第一步，回5万年前，去漠河村当他的引路人，结下因果。第二步，去4万年前，那时候他已经是剑道之巅，拿我当年教导的恩情，换他为我护道100年。林霄，你跑不掉了。投放对象：苏渊。投放地点：苍兰大陆漠河村。投放时间：5万年前。投放持续时间：18年。特定投放条件：找到凌霄，成为剑道引路人，结下因果善缘。开始投放。旧人不在苦中寒，回环曲中不谈。苏先生，这是一点心意。
苏先生，求您救救我爹！江东300里，雪山之巅有一株雪梅，取回来，我便救他。从今天起，你拿剑。三尺瑶琴随呼吸，四绝险难背行，孑然一身苍茫天地心。人不在苦中寒，多少流水只为今晚。残梦回返，曲终不复。阿萧，为师该走了。师傅，你要去哪儿？一个很远的地方。带我一起走。那是一个无比遥远的地方，你现在还去不了。阿萧，你长大了，活下去，变得更强。我们以后会相见的。北荒域的剑道传奇，林霄。3000年的时间，阿萧，你现在已经是这北荒域的最强剑圣了吧？下一次，就该让你兑现这18年的授业之恩了。投放地点：北荒域，时间47000年前，持续101年。阿萧，1年的时间找你，100年时间为我护道，足够了。今日咱们不聊别的，就聊聊咱们北荒域新晋的剑道魁首，清渊剑堂的开山鼻祖林剑神。先生，你口中的林剑神本名叫什么？啊，林霄啊，客官，您莫不是打外乡来的，在北荒域竟连林剑神的名位都不知道？从此地向东3万里，见一通天剑山，崖壁刻一渊字，便是清渊剑堂。不过，想见林剑神的人能排到东海，您去了也未必见得着。生人勿近，有事请递拜帖。我不递拜帖，我找林霄。放肆！宗主的名讳也是你教的？
阿明，还不跪下！这是你师祖！拜见师祖。阿萧，不必行此大礼。3000年了，你长大了。师父，明日我便昭告整个北荒域，迎您为清渊师祖。不必，我只是过客，匆匆而来，亦会匆匆而去。师父，这3000年，您究竟去了哪里？在一个遥远的地方，望着你成长。师父此次前来，必有差遣。阿萧这条命，这身修为，皆是师父所赐。我要去一趟地岩龙窟，需要一个护道人。阿萧愿往，剑之所指，万死不辞。师尊修的，竟是传说中的无上圣体。师父，您又要走了吗？师父，您为何一点都没变？3000年了，徒儿依然看不透您。这一次，您又要去多久？我回的地方，它很遥远。师父，不管多遥远，不管多困难，我现在已经是北荒剑道魁首，我能跟您一起去，我愿誓死追随。时间会让我们再次相见。阿萧，你现在比师父更强了，但记住，万事谋而后动，不可莽撞，活下来才是最终答案。百年练皮，万毒不侵。阿萧，4万年了，你若去了中圣域，现在是否还活着？清渊剑堂不是很久远的古老势力了吗？这道统还在？苏阁主，他当然还在啊。如今，他是咱们北荒域3大剑宗之一，名叫流渊剑宗，前身就是几万年前的清渊剑堂。您难道不知道？流渊剑宗源自清渊，威震北荒，传承不灭。林萧，你没有把道统带去中圣域，你把他留在了北荒。我修剑最大的理想就是加入流渊剑宗，可惜考核太严苛了，我只能在浩然宗混日子。哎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苏阁主，我查阅过无数古籍，有一个未被证实的传说，流渊这个名字是为了纪念剑宗的一位师祖。传说从北荒走出去的那位灵剑神，终其一生都一直在寻找一个人。你小子懂得倒挺多。进不去，只能过过嘴瘾了呗。
圣体第二重炼骨，修炼方式：碎骨重生，目标：太古遗种。一次次断裂，一次次重生。想要跨越4万年去见你，就必须比你更强。投放地点70万年前，特定目标：斗战圣元。大帝年轻时都拿圣兽幼崽练手，若遇上成年的老怪物不讲武德，强行召回便是。但这炼骨的最后一步，必须去最极端的时代。条件编译中，极致的肉身对抗。投放开始。这人族狠人连挑数个王族还没死，居然敢来圣元一族挑衅，狂妄至极！哼！挑战者，报上名来。人族苏渊，你很不错，值得我出手。我输了。再来，我族天骄可以死，不能输。元天，你已经输了。你没有输，是我输了。你很强，这一次我输了，但我不会放弃，我会亲自去挑战你。我不属于这个时代。投放结束，开始召回。化神4重，化神5重，化神6重，圣体第2荣大成。修为境界一次性跨越了3个小境界。几个月前，自己还只是一位小小的筑基修士，如今却已经成为了曾经仰望的化神境大能。万古天骄如繁星，若回到仙武纪元，我连李持仙大师兄的一剑都接不下，有什么可骄傲的？
这是秘境出世，天降大机缘，距离我宗如此之近，我等当拔得头筹。不可！动静蔓延北荒，必有血雨腥风。我等不如先观。你们观望吧，我先走一步。师兄，秘境开启，就算喝口汤也是逆天改命！冲啊！机缘，怕是催命符。北荒域三大圣地，浩然宗这点底蕴，却和天河宗那些一流势力抢都费劲。若是圣地下场，神仙打架，这帮人连当炮灰的资格都没有。这种气息是谁？为何如此熟悉？师尊，如果老朽推演的没错，此秘境根本不属于我们这个时代。仙无纪元，我不敢再往下探了。天机反噬太重，但有一点绝对错不了，那是真正的仙人秘境。大城之上是飞升，打破飞升方为真仙。当年祖师爷白日飞升，自此杳无音信。如今这股气息竟再次现世了。师尊，仙人秘境出世，各方必然眼红。
我们古元圣地为何不立刻倾巢而出，抢占先仙？愚蠢！哼！仙人秘境岂是那般好进的？瑶池和九幽那帮老狐狸，此刻正死死盯着我们的山门。放眼整个北荒域，唯有老夫的天眼镜能窥探一丝天机。我们若动，便等于告诉天下人，这秘境里有真仙之宝。届时3大圣地混战，必定惊动中圣域的大能。到了那时，我们连上桌的资格都没有。是弟子莽撞了，师尊教训的是。先让那些蝼蚁去探探路吧。传我法旨，古元圣地上下，任何人不得踏出山门半步，违令者斩。是。怎么样？派去秘境的人传回消息了吗？那师门邪门的很，坚不可摧。你那些杂鱼，底下那些去了也是白送。古院那边呢？3天了，连只鸟都没飞出来。哼，雷声大雨点小，古岩那个老不死的手里攥着天眼镜，若真是大机缘，他们早就像疯狗一样扑上去了。敌不动，我不动，传令下去，继续观望。谁敢擅自下场挑起圣地之战，扒了他的皮！3大圣地的人死哪儿去了？他们不来，我们连门槛都跨不进去，这他娘的还怎么抢？